如果你的家里呢，每次遇到下雨，你的室内环境都在渗水，你可能找不出任何方法，甚至你可能会找所谓的蜘蛛人进行外墙施作，还是在渗水的话，你不妨可以参考这一项商品，它可以有效替你解决漏水的问题。快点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也欢迎分享给亲朋好友哦。感谢你的支持，影片即将开始咯。嗨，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亚太防水止漏技术协会理事李志成。本身从事防水大概有30年，这30年来，我们创造了许多成功案例。今天来到一个美丽的小套房，业主因长期有地面渗水问题，于是找到我们志成理事来现场勘察。可以看到，之前的施作工程并没有完全解决业主的问题，除了矽利康没有打满，导致水还是会从窗框渗进来。外墙瓷砖就算上了防水漆，也是完全没有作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如何才能省大钱，又能一次解决住家漏水问题。那我们今天呢，就要来跟各位分享以及分析为什么这个墙面会有渗水的问题。其实你要懂这房子的构造，这才是重点房子本身的墙壁是不是有水管，或者内壁过去是砖墙，或者是 RC 墙，这个都要知道那今天呢，我们就用专业来跟各位解说我们这个墙的一个渗水状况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有一片墙，一到下雨，它就透过雨水从外墙渗进来我们的内墙那怎么会渗到室内来？外墙通常年久，因为地震或者是气候，会造成它的防水层破裂请了很多防水公司，然后来现场看你的漏水点。第一个判读不是外墙漆防水漆，就是内墙打针。好，那今天我就特别跟各位介绍，我们如何从室内有效解决漏水问题。外墙做防水以及室内打针的方式，的确能解决一时的漏水问题。但建筑本身若是缝隙较多的砖墙，这些方法根本毫无作用。于是我们使用高强度渗透型材料日本马克思耐候型水泥，与墙壁完美结合，填补孔隙，达到最完整的防水效果，一次解决墙面漏水问题。今天来到这个地方那先前我已经把室内的墙壁刨除到 RC 层那现在非常的简单，我们把它刷完的日本马克思耐候型水泥，把这边墙进行补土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油漆了。所以这个墙呢，经过我们日本马克思耐候型水泥施作之后，一辈子再也不会有渗水问题。所以那么好的材料呢，如果运用在你现在家里漏水的状况之下，无非是一劳永逸把这个整体的漏水把它做好解决才是最重要那么今天呢，主要就是要跟各位来解说这个施作的模式是多么的简单，多么的轻松让你自己在家都可以进行 DIY。那么开始进行施作咯。先贴好养生胶带，以防施工粉尘用的整间都是。想要 DIY 的朋友，赶快扫描选购吧。你就拿所谓这一种刨刀啦，或者是说我们的砂纸机我们进行墙面刨除，把前面刨除到 RC 层。那如果你采用这种砂轮机，一样是磨石片的话，它的粉尘会非常非常多，磨完之后你家里整个都会是粉尘。我们另外一个商品我拿给各位看这叫做磨砂机。那磨砂机是我们一般小家庭在用的如果你在磨的时候，旁边可能要跟着吸尘器，那粉尘才不会乱飞。这几项机具你有需要的话，在我们台湾机师头有专业人为你服务。在涂水泥前，先刷上一层水。马克思水泥属于渗透型材料，因此刷一层水可以让材料与墙壁更结合哦。那我们这个涂完之后，待会我们就会在墙上进行所谓的补土。补完土之后，我们就上油漆，就大功告成。在上补土前，最好先测试看看是否还有地方会漏水。因
因此，我们来做个小实验。那这个已经是做马克思耐候型水泥哈，那其实很多窗框啊，都是因为会从这个墙壁渗水进来哈。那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我们刚才把整面的水滴上去之后，墙壁上哈的水珠大家看得到哈。如果今天你采用的是一般市售的水泥，它不会形成一个水珠状，不会吸到壁面去哈。等了它墙面完全没有漏水之后，那才来进行所谓这个补土作业哈。那免得说，如果我们施作完毕啦，我们哪里有渗水的话，我们就很难再发现。所以我都建议客户你如果在家里不管是自己 DIY 施作完毕后千万不要马上就施作油漆这样你才能彻底看到漏水的地方在哪里，才能再从那个漏水的地方做第二次的一个解决，这样会比较好。等刷上油漆，看起来就跟新的一样。为什么我们坚持使用日本马克思耐候型水泥呢？一起来看看我们做过的小实验。这是用马克思水泥做成的花器，我们将它敲破，产生裂痕。但神奇的是，当我们把它合起来，再倒水进去，竟然完全都不会漏。这就是我们用马克思水泥施作的原因。还是不懂吗？这边再给大家看另一个神奇的实验。这里有一个砖块跟一块马克思水泥，那我们滴水上去，瞬间砖块就吸收了，但马克思水泥却完美接住，可见防水功能非常强大。那过去10几年前在帮客户施作这个外墙的时候其实客户对我们都是很质疑的，都是说不可能啊，哪有可能那么简单？那很多的防水公司也都说不可能。那其实有一些看我视频的同业，很多防水公司也不嫌弃购买我的商品回去使用之后只有一个赞，因为太好用了。过去他可能没办法解决的问题，今天我们都能迎刃而解。你的家不想漏水，你可以一通来电，我志成会用最专业的态度来面对各位。那今天非常感谢各位观看我的视频，谢谢各位，好，拜拜。